来吧，新玩具 TFC 滚雷的暗黑版本，名字叫做暗黑救世主。盒子的外包装非常的巨大，这回里边是车型的包装。之前我们玩原色的时候拍了正面，黑色的版本来拍逆边吧。制品方面只有一张宣传图，上边印着他们前面出过的3款配色，变形指示是需要扫码观看视频的。但是这一款的变形设计难度其实也并不高啊，主要是身上的配件互动的方式，直接来看实物。2片巨大的翅膀可以通过折叠杆放到身前来，形成护盾，也让人想起来 W 高达的一种味道。当然，展开羽翼展开之后，根部这里其实有多段的关节活动啊，而且在支撑的位置上边也使用了齿轮。所以呢，折动的方式按自己的喜好搭载即可。整体来说的质感还是非常高级的，黑色的这个塑料材质非常的不错，身上辅以一些金属漆作为刻画点缀，而且配合天灾独有的这种金属青色的元素，所以这款黑色的天灾也会给人一种 BOSS 级别的压迫感。其实这一款在主体的变形部位跟原来的区别还是不太大的，主要也是身上的这身马甲装甲的更换，头雕完全的重置，不像原先的那个擎天柱脑袋，这回会戴着一个面具，左右拆下来也没有天线，圆圆的脑袋。其实拉近点看，这个头雕的细节还是非常丰富的，很多的细节刻画和头雕的分色涂装处理，而且看似戴着一个防毒面具的造型，让我想起来《疯狂 Max》里边的不死老乔，但颜色方面吧，又让人觉得像《星球大战》里边的黑武士的那种风格。巨大的肩炮根部有着非常多的可动，同时摘下来，另一个背面这里的口旋转180度。这样套合在一起，也可以形成一把大枪。肩甲这里也设计了全新的造型，同时这2片根部还是活动的球形关节，可以实现一个炸开的效果。胸口不对称式的设计，一边的散热片以及偏移的楼梯，很带感。巨大的臂炮，这一节也是由车顶的新造型2面的装甲组合起来的，同时也可以抠下手臂的连接器，拉出把手。变成手里拿着的大枪，前后再拔开，翻出这边的把手，双枪的造型。另一边小臂上的盾牌抠下来，无人的僚机，中间的螺旋桨也是可以转动的。打开中间左右连接的插扣，钩子回归，随便找一个可以插进去的卡孔，可以进行装甲的再度升级。穿马甲的模式升级过程中，大腿和裤裆都有加深加粗的装甲，小腿的部件也是完全重新设计的，履带踩在了脚下，腿部后方这里包裹的也是相当的严实。额外赋予的配件还有4枚集装箱，2可以对插起来，同时集装箱展开，底下翻出支架。这里边的空间其实也是不小的，完全可以塞下一个大亚克隆的动力辅小人儿，而且能再度延展开。完全展开后，也可以变成战斗平台、跑道这些东西，里边还有金属漆的刻画，质感还是很强的。2块履带中间也可以进行插合。我们就可以通过各种的桥接方式搭出地台或者格纳库的形式吧。然后我们来开始逆变拆分它的马甲儿。首先2枚翅膀从此处的滑轨拖出，背包锁钩和前面的车窗部位这里折开，往上拖出，折叠好翅膀的连接位点，先放在这里，然后往外转，让这2根棍子夹在一起。大枪握把收起来，缩短，另一根折开下方的板件，握把回归，然后双关节折动一下，缩回来。这里的卡孔定位，你合好。另外一边的三角区折下来，卡扣插上。面具拆除，稍微用点韧性，拨开2个扣子，取下来。肩甲直接滑出，小臂装甲滑出。拳头
翻折收回，肩胛银色的角收回，这两片90度折横，两边左右对插。通过这里的凹槽滑轨和前面的背包进行滑动结合。小臂装甲安插，裆部增强件拔除，大腿增宽件拔除，这两片安插在膝盖上。腿肚子板甲插扣打松，这一片抠松里边的插扣，膝盖连接的位置往开打，拖出。脚踝接地关节打开，通过旋转把后脚跟折开。脚尖整体立起来，收进去。这一侧装甲90度往回收，顶起里边的挂钩装甲。另外的一边折开，往外旋转。外侧装甲再包上来，对准卡孔回归。上边的这一块 Z 字折叠贴下来，膝盖甲倒回去。双腿变形完成，顺着中间的连接位点左右对插在一起。现在马甲衣服都脱掉，这款黑色版本的本体就是这样了。突突的确实缺失了很多的霸气感，我们来把它变成车型。脚臂盖板打开，拳头收回，旋转90度，车顶这里对齐，通过里边的双关节和回收关节往内压合。胸甲前方的盖板锁扣打开，脖子双关节往前搓，让开后方透明的零件两个卡点打开。副甲稍微的晃动一下，抠开里边锁着的两个摇，腰身整体拉长。胸甲和副甲之间一个连接的咬钩脱开，往过掰，双关节贴合，胳膊收起，齿轮关节腾开空间。履带我们先往后折，腰甲的部位左右两块 Z 字折叠往上收，缩起来，夹窄它，然后通过这一片的翻转折过来。在下方这节履带根部有一个双搓动的磨盘，整体的上半个往上翻折，同时红色的面板和黑色这里插扣进行结合，两个胳膊往上翻，对准着中间所有插扣的位置进行夹合。履带这边根据这两个磨盘的搓动连接在一起，这一块还是挺紧的，滑动搓进来，调整，最后腰部回归。上面这里的插点，背包的盖子翻下来结合。插住上面的红色透明零件，翘起来。腿部变形就简单很多，打开盖子 ，Z 字折叠，收回，脚尖脚后跟打好，双腿中间插扣结合，咬紧，这样就完成了没有穿马甲的车型。变形还是非常简单的，而且拿起来很有分量。后边这里都是合金的零件。现在我们要来给这个汽车穿马甲儿。一层马甲儿通过这两个合金的桩子以及这两个卡孔，对应刚才我们拼起来的这个主炮的部件插进去，我们现在就可以得到一个多功能步兵车，防空的。然后继续结合，掏出刚才我们平衡好的这半截，往上翻这个板子。结合之前，脚尖先打开，这两块板子抬起来，通过这4个结合的卡扣，对应脚后跟的4个洞插进去，然后使用脚尖的这个凹槽去锁这两个挂钩。还没有完，金属色的这个挂钩锁在这一边的凹槽上。掏出4枚集装箱，通过下方的插孔进行结合。打开刚才我们盖起来的膝盖装甲，此时中间的夹扣用裆部的填补件
插进去，这2个卡对应前方，锁住。于是现在我们又得到了一个战术运输卡车，厚厚的集装箱，上面的灯翻下去。这里再往回装的时候，除了这4个点的固定，现在要考虑到外侧突出的2个挂钩，咬在这个边缘一起结合。注意这一节所有的咬钩卡死，前方这里再和车头卡死。多余出来的战斗面具，打开其中一个空当，把它装在这里边。无人机通过这个插口挂在车尾部，机翼往下翻折。窄一点的大枪卡在这边的车顶，另外一边掏出这个车顶，这个孔对这个撞，上下先插合，接着左右这里再咬死。最后掏出大翅膀，旋转一下这个滑块，放进去。根部这里的关节调整下，对应的卡扣其实左右是一样的，都是竖着的2个，在这里进行结合。好的 ，TFC 滚雷暗黑配色人道车的逆变过程就这样完成了。非常整齐规整的一辆大卡车，车头的造型不对称的设计啊，这个也让我想起来了当时需要公布的那个《流浪地球》火种车那意思啊，这一块的车头造型非常的带感，而且背后这里火力很猛，上边看又有无人机，又有格纳库，又有各种的防空主炮，2片巨大的翅膀形成的外部装甲，感觉防御性也十足。其实还会有一种时空的穿越感，看到这2边翅膀挂在车旁边，会让人想起来当时 FPG 在早年间给最早的经典 1.0 通天晓设计那个马甲，这个风格是相当的相似的。一晃这么多年过去了，同样为马甲设计的滚雷，这一次的黑色版本，我觉得在玩法的多样性以及配件的互动性上面，这款是要更强出于之前的东风、大圣和原色版本的。相当的整齐，相当的舒适啊！轮子也全部换成了履带，适应了多地形。但是前方这一块履带在左右拆分，人行不论是正变还是逆变，这里干涉其实都是挺紧张的一个空间。这个车型密合完了以后，完整性相当的高啊，中间的卡扣都是环环相扣的，很舒适，而且尺寸相当的巨大。拿起来也是分量感十足，相信之前玩过原色滚雷和迷彩东风的朋友们都会感同身受啊！做工质感真的太棒了。总体来评价这一次的黑色版本吧，其实我觉得不论是车型啊，还有它身上的这种配件方式了，都会给人一种全新的体验。虽然大家都知道这一款都是在原色的滚雷基础之上进行了不同的马甲互动拼搭的方式啊，就是因为换了这一套的马甲，让这一套整个的气势也变得不一样了，非常有中式科幻的味道。背后这么多配件的融入和在人形下搭载出来的效果啊，其实这一个系列整体玩下来的感觉，给我带来的最大感受就是 TFC 的底子就像一颗黄豆一样，你无论去怎样的制作，通过厨师精湛的技艺，你可以得到不同的口味、不同的风格、不同的味道、不同的吃法。豆浆你可以喝甜咸口，豆腐乳你可以喝甜咸口，豆花、豆汁儿、豆腐、炸豆腐、臭豆腐、酱豆腐、冻豆腐，花样百出的设计，原料无非是一粒小小的黄豆，可能这也是设计师想表达的一个底层逻辑吧。万变不离其宗，归根结底，一个好的模具，一个好的设计思路，再加上代工厂优秀的制作技艺，呈现出来的是 TFC 滚雷这一系列的高水准的产品素质。那么得嘞，今天这一款 TFC 黑色的滚雷就是这样了，尽显王霸之气。但是最大的问题，我感觉还是缺一个瀑布披风。如果再加一个这样的配件，相信最后呈现出来的样子会更加的锦上添花。那么得嘞，今天咱们就玩到这儿吧。